今天做一款乳白色渐变，先贴个短水滴甲片，超爱的一款甲片，喜欢尖圆的可以不用修甲型，顾客喜欢方形就剪一下。用四色小套胶果冻裸三号色打底，乳白刷二分之一，留到以后坐着摇椅慢慢聊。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用我们的渐变扫扫笔做渐变，往上拉就可以了，做出来很自然的。你说想送我个浪漫的梦想，谢谢我带你找到天堂，用银色勾个边，一辈子才能完